获得本次葫芦大赛的冠军学员是学前教学员。耶！教练，是我没发挥好，你批评我吧。你批评我吧，是我没打好葫芦，你批评我。跟你们没关系，是对手太强大了。对呀，他们那个葫芦前锋那打起来跟变态似的，还梦游，根本打不过呀！这教练，你放心，我们一定好好训练，明年一定拿冠军。好。打呼噜讲究的是头腔共鸣，胸腔共鸣。来，打出来，打出来，用提起来，就知道，知道。一位优秀的葫芦手啊，可以打出不同种类的葫芦，打出节奏。打出丧尸，打出情感，我相信鲜花会挂满枝头，你们的梦终将会实现。我要成为最优秀的葫芦手啊！我要拿下世界葫芦赛冠军！